变色小黄牛奶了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小米。现在天已经黑了，要去处理一个马桶。这也是一个老顾客了，他说今天装了一个马桶，旧的拆掉换了一个新的，这个新马桶现在冲不了水，然后让我去看一下。刚刚在那边忙完，去他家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这小区是一个老小区，黑不隆冬，连个灯都没有。哎呀，我靠，车都停满了，零下23度。啊，赶快走！业主家就住在二楼，这个旧马桶是今天拆下来，上一个师傅来安装拆掉。这是个旧的，这个旧的已经拆掉了。走，上去看看。前段时间来过这个房子，就是正门，正门是他姑娘家，刚刚换了个新马桶，当时安装的时候也是一波三折。东户这家呢是他妈妈家，这个马桶现在也是换了以后出现了和他家一样的问题。现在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马桶。听业主说，上一个师傅过来装的时候搞了2小时，然后装好以后打了玻璃胶他就不冲水了，反复的搞了5-6次，实在不行了，没有办法了。啊，杨二的毛病。全新的马桶安装好以后就是这样的情况。水能关了，水能关了。像这种情况我也遇到过几次，像他这边老房子，他这个排污管应该是单独的一根，没有那个进气孔。现在这个马桶呢，它那个法兰圈做的还是比较好的，然后装在马桶那个排污口处，压的比较严实，然后不透气，导致这个马桶它就没有那个虹吸力，产生不了虹吸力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胶呢给它拆掉，这刚打的胶，这个胶都没有干。现在把这个马桶。业主说这个师傅过来装好，装好以后是可以冲水的。一打胶就不行了，然后再拆了，拆了一看没毛病，没毛病，装上一冲水没毛病，但是一打胶又不行了，反复了5-6次，就这样的结果。我把这个马桶稍微斜起来一点，蹭了一个壁纸刀，让它下边留有一定的缝隙，冲水一切就正常了。这就正常了。当时他家装那个马桶的时候呢，我给法兰做了一下处理，然后马桶的后边缘那没有打胶，他这个也要处理一下，他这个还压的是双法兰。他这个房子呢还是之前的那种老房子那种铸铁管道，然后那个管道也没有突出于地面，上面那个坑呢比较大，上一个师傅呢给他压了两个法兰圈，就是落在一起的。安装两个法兰确实可以，密封性比较好，压得严严实实的，就是因为压得太严实了，导致它不透气，这个马桶无法冲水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法兰圈的后边缘给它割掉一点，让它和这个下水管口啊留个半公分的小缝隙，让这个缝隙呢起到一个进气的作用。这个位置留个缝隙透气。我们在安装的时候遇到类似的情况，就是说第一时间呢就是把马桶稍微斜起来一点，让它的法兰圈和那个管口产生一定的缝隙距离，就是让它通气，然后去测试马桶，如果马桶没有问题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办法来解决，但是有利有弊。马桶放到密封圈以上，马桶压到密封圈上，然后就把那个
空气全部都封死了。然后他这边旧房子管道，它不是双，它不是一个排水管一个排气管，只有一个排水管，然后空气不流通，一打胶就冲不了。现在就是给他把那个法兰圈后边割掉一点，让他留一个缝隙。这种情况下，像他这个可能还是不行，因为马桶放在地上，压的比较实，只能是给他后边少蹭一点，蹭一点把这个马桶蹭起来，后面留个两三毫米的缝隙，然后不打胶。给这个不用了。上午那个师傅过来打了五六次玻璃胶，拆了打住，拆了打住，拆了五六次，搞两小时不行。这是马桶的后边缘，后边缘我们稍微蹭起来一点点就可以，而且要保证这个马桶的平啊，保证不要晃，所以说两边都要蹭。蹭起来的缝隙呢，我们打胶的时候可以多打一点胶，把那个缝隙填满，但是后边不要打。现在是蹭好了，但是没有打胶，没有打胶之前呢测试，可以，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我们打完胶呢，再测试一下。最近呢，比较喜欢这个透明玻璃胶，玻璃胶好打，打不好也无所谓，也看不出来。现在打完胶呢，测试也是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后边呢留了有十几公分，没有打胶，唯一有让它有足够的那个空气流通的量。阴天了，下雨了，反味儿。对，你也可以弄个啥东西呢？阴天反味儿，给贴点胶带，平时堵着点。像这种情况，其实平时不多见，但是偶尔会有。往往是人家的旧马桶用的好好的，换了新马桶突然间就不行了。这个胶也是好胶了，这反正叫它干的吧，反正用是肯定能用的。稍微多对个一两天，一两天就没事了。水也不怕，主要是能了，主要是怕晃，怕跑了。做的时候慢点就行了，到时候明天就干差不多了。拜拜，小朋友，拜拜，拜拜。